好，好久不见大家。刚刚那首歌啊，叫做《当我们开始旅行》。如果你没有听过这首歌的话，可以上 YouTube 看一下。然后以前有很多 CD， 现在的 CD 没地方播了，所以上 YouTube 看一下。SOWA 是哪一年成立的？大家知道吗？我们来办一个五奖征答，知道吗？听起来非常的，来就跟五月天同。猜猜看，今年是几年？哦，2018年。SOWA 是2000年，2000年成立的，对。然后18年了，对。超年轻，对啊，十八年，因为要玩一个团，玩很要大家在一起很久，真的很难这样子。然后我很庆幸，就是，是摄影的，嗯，兄弟，偏大的对我们又没有帮助。18年前，我们写了一首歌，代表我们 So What。
陪我们一起喊一下我们的团名，好不好？Yeah.